在木工师做房间门片或柜内层板时该注意哪些呢？传统师作中会将肉眼能看得见的部分进行分边，所以会发现房间门片上下方与柜内层板的左右侧没有进行收边。我们提倡木作系统化，向系统师作方式借鉴，将所有师作的房间门片或柜内层板收边完整。在使用房间门片开关无意间触碰下方或擦拭上方灰尘时，会有比较好的感触。调整柜内层板摆放高低时，才不会产生系统与木作的比较，使得对木作品质在这区域有扣分的想法。以上是对木作师做房间门片或柜内层板时值得推荐提升质感的小建议。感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次再见。想看更多设计作品，请上网搜寻易晨阳。